遇见是注定的伤，下雨了。想念是无语的眼光，分手是回桥，相依咫尺，一去茫茫。看来今天人不留客，天凉了，连老天爷都来帮我。这里以前是仙师所造的藏书阁，是我最喜欢的地方。年少时我一待能待一下午，今日能与你一起站在这处故地，仿佛以前那些平静时光又回到了我身边。怎么了？啊，没什么。连雪寒冬为你守在最冷的远方，甘愿为你失去血和伤，不愿过暗夜的漫长，在你身旁闪闪的。殿下，我也该回去了。怎么就走了？这个时候怎么能让他离开呢？哎呀！